北京时间12月31日晚，奥运冠军张继科出现在东方卫视跨年晚会现场，戴着墨镜，穿着红色的上装，张继科非常酷的造型和磁性的歌声顿时震撼了全场。与张继科一起唱歌的是仙侠剧《花千骨》的主演赵丽颖。歌曲的最后，两人坐在月球形状的造型面前，赵丽颖的左手甜蜜地牵着张继科的右手，两人摆出一副很幸福的样子。节目中张继科还被主持人起哄，张继科虽然有些害羞，还是红着脸给了赵丽颖一个公主抱。迷妹们看到这一幕都要疯了，两人歌唱得很棒，但有张继科的迷妹说，那个啥，可以了可以了，张同学可以把手松开了。也有网友说，我好操心他们啥时候牵手，错过了两次，终于在转身的时候牵到了小手。还有人说，你俩站得这么远真的是私奔，幸好颜值都高，很赏心悦目。随后张继科参加趣味游戏，与著名演员张艺兴以及欧豪打人体乒乓球。游戏开始前，中国乒乓球队总教练刘国梁和队长马龙通过视频对大家拜年。马龙说，他给组委会支了招，会让张继科在规则上吃一些亏，以后回北京他会请继科吃饭。